我常在每个夜晚听见自己的声音，有时候很渴望表达，却在话到嘴边的那一刻忘了要如何开口。内心的声音就像这宇宙爆炸时快要溢出的星辰。你是否也曾像我一样沉浸于自己的世界？有时候我会想，如果每朵云有自己的名字，所有水果都长在一棵树上，最好的朋友是一头蓝色的大象，那会是个怎样的世界？人类从未停止探索和另一个世界沟通的秘密通道，而比起遥远的外太空，在我们身边有一群来自星星的孩子，孤独地守护着自己的星球。星星不爱说话，他们的天真洒满整个宇宙。那些想表达给你听的悄悄话，或用温柔的笔触编织成一幅幅美丽的画，或用最真诚的歌声唱出自己的心里话。我相信世界是由爱和信念组成的，愿我们心中的爱照亮每一位长不大的孩子，好让夜不再孤独。当当，嗦嗦啦啦嗦，发发咪。